这一次歌唱演唱比赛是为了配合中华文化复兴运动引领爱国的情操，所以指定的曲子都是选用爱国歌曲，由《美哉中华》《满江红》《装进自强歌》《热血》和《白云故乡》等曲。报名参加的人很踊跃，尤其是青年学生，最近学习歌唱的兴趣很。